苹果加仑，苹果加仑，还可以。哇，三件套苹果加仑，好酷。柔柔。在拉拉宝都的一楼 ，Top Toy 其实还是有蛮多手办的。哇，整版的七龙珠。二次元的图还不错，刀剑神域。走走走，手机怎么还烧着在？我们现在去换小买宝币的卡。小买宝币是这里。在哪里？好，进卡游的小程序，然后好，这个查看券是这个吗？上海之下，嗯，对，会员码这个，对，好，首页的会员码，好，我们这样就可以换到上，好嘞，谢谢，这对，看看看看，好，看看着，你要不拆了，在这里，你在这里拆吧，在小猫宝莉的旁边拆，嗯，当然，打个标签。好吧，来这里开吧。
好，这个里面有花什么？来开吧，我们一人开一包。欧气，紫月或者或者好。苹果酱，哇哇，三件套苹果酱，好酷！欧气必须要柔柔和紫玉，都两个都可以，欧气必须来。给我看到的也是苹果酱，哦，柔柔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每个买想买的地方都不一样的。张园，对，这是张园，我们上海的张园。南宁西路，张园就在旁边。就是我们现在不在。对，下次带你去张园 ，OK。好，下次我们带着这张卡去张园。嗯。今天新上了什么？今天新上了。今天的活动是，好像是那个。外面才知道的。樱桃小丸子。然后今天樱桃小丸子活动是一张这个卡一底，然后袋子，先去吃饭。初音未来。初音过来。喂。墨是下面的很长的。好，今天开心吗？两张卡给他看一下，不要给他两张卡，给他打开看一下。就是我要的柔柔，柔柔就是我想要的。好。不要拿，不要花了，也不要拿磨蹭，不要蹭，就不要花了。嗯。好。今天的收获还是蛮好的，抽到了一张三件套。嗯，三件套和张元。对呀。然后第二张卡张元呢是我喜欢的柔柔和苹果酱二陆家嘴，陆家嘴三件套。好，今天我们的卡游旗舰店打卡到这里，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随便讲讲，随便讲讲。感觉迷你。这个支架也挺好看的，我觉得。如果不是因为这个机芯太老了，我都想买一个。这个大光机还蛮好看的，我喜欢。这个上面的这个蛮有趣的。德莱克 E 应该是说了，就是我们那个 TGT 屋里面附赠的一个小机器人的放大版，我觉得，因为一模一样。希拉东西啊，这个还蛮帅的，这个还蛮重火力的。概念配色，这个价格可不可以？169，反正可能每个都还差不多，但这个水纹好严重，你自己拍，能不能拍出来？拍得出来。水纹很严重是不是？水纹简直就是天呐！还有一个。RMG 3.0，电镀3.0。RMG 2.0都没有这里。电镀飞翼，实色透明的自由。都电镀的。这个帽子。这是正常的版式的，这是。通售版的可以直接买。艳红强袭 RG 是新出的是吧？不是，也是老机型。对，而且 RG 的系的都很松垮，站都站不住，直接倒。两瞬间吃不出。可以。RG 的新闻都怎么那么贵现在？卖的所以贵，高级就会把通贩的商品卖得很贵。Money to me。
最近这个评价很高。对啊，这个蛮好看的，我觉得。但是这个其实也是很老的模型，套了个外套。这炮好挺好看，可以买一个，也很便宜，100块钱以内吧。今天买的都是铜板，先都不看了。好，有没有什么新鲜？你抓五加农业是一个蛮。有没有什么价钱值得很好的？我淘宝基地价格差不多，淘宝上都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可能淘宝基地会便宜一点，但也只会便宜2块钱，不会便宜很多。那天有人问有没有这个卖，我这个还有，网上有人问有没有货。都是一些00系的，啊，记得福冈牛和福冈沙加比，福冈沙加比我觉得好不值，福冈牛我觉得还可以，福冈牛真的很值。走，看一下这边有没有，哦，那个好做的好彻底，他直接把这些之前没过的都直接下了。福冈牛的 BB 战士 HG 的奥莱潜行者，就是 HG 的这个彩色还可以。创行者里面呢，好，拍一下得了。这个是 MG 的 NT 是吧？对啊。这是发售的，天州发售的，发售就是那个2024元。好的好的。可以吃，我想吃米村拌饭。这个是我了，这个是金枪鱼呢。对，刚才这是金枪鱼呢，都一样的。哥哥吃的，我的，你的是，你都吃了一大半，一小半了。你爸爸让你说，你赶紧说。这个非常好吃，这个是玉米。哎，好，这个是芝士玉米。
上面白色的是应该是芝士，不是，是酱，然后下面。上面白色是沙拉酱，然后有点芝士，有点玉米。对，然后这个米的拌饭已经拌好了。这个是大碗的那个芝金枪鱼玉米拌饭，这个呢是小碗的，你看。这个是儿童的，你那个儿童的里面没有菜，儿童的里面只有海苔和金枪鱼和玉米。玉米还和海苔。饭是可以加的，你们可以去加。这是啥锅还在煮的，这滋滋冒油。石锅拌饭啊，这个是石锅拌饭。其实材料都差不多了，这个就是把那个金枪鱼换成一点点牛肉块，一点点加了一个鸡蛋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